这是我在台北租的房子，这个房子大概25平，一个月只要19000元，我房间大概有5平。租在台北市中心将近25平的房子，房租不到20000元，也让孙先生的收入在支付房租后还能有余裕去做投资。像我现在的话，租房子还蛮可以负担，比如说我只要存到大概180万，那 ETF 的投报率差不多是5%的部分的话，180万，那刚除以下来，一年的每个月每一个月大概可以领到9000块。不管是租个人套房，或是雅房合租，以人头去计算的话，或是和家人一起租，每个人都付9000块的部分，那其实租下来的生活品质还算尚可。在公司担任工程师，除了工作，也会研究理财投资。虽然年过40，还没有买房的打算，就是怕一辈子就得背着房贷压力过日子。要背房贷30年，压力也是很大。我会工作的比较快乐，比较轻松，而且比较有经济自由的可能性。之后等我年纪老了以后啊，我不一定会说一定要再买台北市的房子或者新北市的房子。我可以，也许我不用天天上班，我可以找我喜欢的郊区好山好水的地方。我们努力工作呢，就是希望能够拥有舒适的生活，甚至可以买下自己的一套房子。不过现在房价呢一直在高涨，加上如果没有家人的金援，要买房根本是难上加难。而就算你存到第一桶金要买房的时候，很可能已经是步入中年，这时候买房可能会遇到贷款限制，以及每个月背房贷会影响到自己的生活品质种种问题。目前大部分银行都有规范，借贷年限加年龄不能超过75年或是70年。以50岁来算，银行信用没有不良记录情况下，银行贷款的还款年限可有20到25年。但如果到了70岁，想申请30年房贷，年龄加上房贷期限等于100年，没有其他配合条件，恐怕难以核贷。除非今天年长者他有相对比较多的担保品，亦或者是说比较多的资产，不然其实在贷款上面来说的话，确实银行端会相对比较不友善。那我们也可以观察到，就是说对于这些所谓的年长购物人来说的话，他如果说是希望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条件的话，可能除了他年轻的时候累积相当程度的资产，那另外来说的话，或许他可能也可以提供一些相当的担保，那这个部分银行端他会比较乐意去做个人式的一些所谓贷款上的考量。到中年才买房就得更仔细规划，包含购物地点，还有未来退休后的房贷负担等等。所以要购买自住房子，符合预算也比房子涨幅空间更重要。对于不善于理财投资的民众，购入房产也是养老的重要资产。而专家也建议，当人生有预计拥有一间房的计划时，越年轻完成首购压力会更小。越年轻的时候买房呢，可以跟银行谈到的房贷的这个条件会比较好，而且可以比较弹性的使用宽限期，利率也会比较低一点。所以呢，你甚至可以这个申办40年期的房贷，来降低你每一个月的这个房贷的负担。不过若是没有买房打算，也没有子女同住，在租屋市场也有危机，因为随着年龄越来越高，租屋的选择性也会随之减少。现实的情况就是说，房东还是会很努力的去筛选房客，那对于高龄的房客还是有一种比较歧视的味道存在啦。尤其是对于说50岁以上没有房子又没有膝下又无子女的这种租屋族群呢，很多房东会不愿意把房子租给他们。有几种方式可以破解，就是说第一个方式，你可以用小孩子的名义来租房子，膝下无子呢，你就可以去租那个可能比较贵的房子。那比较贵的房子，它的好处就是竞争者比较少，房东的选择比较少，他就会比较愿意把房子租给你。对于年龄歧视问题一直存在租屋市场中，在高房价、低薪资还有老年化的世代中，如何保障每个人的居住正义是政府必须解决的重要课题。 TVB 新闻周德荣、刘义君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